今天是我们跟新北市政府申请调解的日子，那在这一段期间以来，大家可以看到我的左手边都是绝食的收费员还有声援者，大家可以看到板子上面他们到目前为止已经绝食120个小时了，已经绝食120个小时，可是到目前为止交通部还有高工局都没有出来做任何的回应，除了昨天，所以我们昨天才会跑到国宾饭店去，跑到国宾饭店去交通部的场子，我们想要赌夜光石，他们绝食了多久，夜光石就神隐了多久。今天我们来到新北市政府，就是希望交通部能够尽快出面来跟我们进行协商，不要再避不见面到处躲。尤其昨天高工局还发了一个新闻稿，用非常非常强硬的态度表示，他们认为收费员自救会提出的诉求他们不会同意，所以他们拒绝了我们的诉求。第二点，高工局竟然对外说去抗议的都不是收费员，收费员是遭到特定团体的利用。在这里我们觉得高工局只是想要逃避责任，公然说谎。在场大家都会看到现场的收费员总共来了50位，每一天在交通部也有30到40位的收费员待在交通部前面的绝食棚，希望交通部赶快出来处理，出面协商收费员的年资问题还有劳保的问题。可是高工局竟然公然说谎，把这30个人视而不见。我们也可以看到，是这个政府它的行政跟政策出了非常大的问题，所以社会上面才会有关心土地议题的人，关心劳工议题的人站出来跟这些受压迫的劳工、受压迫的弱势者站在一起。但是政府他完全没有看到这一点，完全没有看到他自己做错在先，还拿着社会上有人出来支持弱势这件事情说嘴，还拿着这个理由来回过头去打压弱势者，这个是我们觉得非常可耻的行径。劳保补偿的问题还有工作权的问题，先前我们的抗争就已经谈过工作的问题了。我们主张说高工局他在这整个 BOT 案的开始用的解雇手段其实就已经是非法的，已经是用违反劳基法的手段解雇我们这些收费员，把他踢给远东电收，所以接着才会引来这么多关于工作权的争议。今天的调解，我们希望高工局应该针对我们提出来他这个解雇手段违法这件事情提出解决办法来。我们等一下记者会结束之后，我们全体的收费员包括绝食代表会进到劳工局里面进行调解。我们在交通部已经5天了，但是政府官员一个影子都没有出现，然后声援我们的外地朋友们，其实他们都很努力的在帮我们，那我们感觉到有一点点的温暖。唯一没有出面来帮助我们的就是政府官员，他真的好冷血，真的好冷血。然后我要说的是，如果没有这些朋友声援我们，我们不会走到今天。我们也许在高工局的一一急迫之下，高工局他现在做的事是一个一个打电话给我们的会员，叫我们的会员不要出来抗争。但是我觉得要叫我们不要出来抗争的唯一的方法，你就是赶快出来面对我们，为什么要用这个一一急迫的方法来对付我们？所以在这里我要感谢他们，所谓他们口中所谓的外力，要不是他们给我们温暖，我们真的没办法撑到现在。很遗憾，就是我们的绝食者已经绝食将近，不是将近，就是120个小时了。那在这5天，换算起来5天的绝食里面，他们的身体状况大概就是比一般人大概越来越虚弱，因为
基本上完全没有进食。那也有一些绝食者，他的血压是慢慢的到了比较低的一个地步哦，因为包含着营养不良，还有水分的摄取不够这些因素，那他们的血压跟基本的生命真相都是在朝比较虚弱、比较差的方向进展。对，那我们其实是尊重在座的绝食者的个人意志，对，我们不会去干涉说一定要强迫他们终止绝食，因为我们相信说劳工朋友他们其实已经被逼到最后一条路，已经没有办法了，那我们才会选择用身体来对这个病入膏肓的政府做出一些控诉。那我们其实非常非常的希望，就是这个政府交通部也好，高工局也好，能够拿出诚意，好好的跟这些权益受损的收费员们好好的来协商。选举黄牛验矿石，选举黄牛验矿石，支票乱开骗选票，支票乱开骗选票。我调解的不顺利，我们今天绝对在调解完之后一定会有行动。好，今天很多人都，昨天大家在国宾饭店知道，我们为了找验矿石找了非常非常的久。如果今天交通部还是没有办法给我们一个妥善的回应，下午现在我们三点钟调解，调解完就会绝对有动作。我们希望交通部利用今天我们还愿意好好跟他谈，用新北市政府作为调解平台，我们希望交通部给我们一个满意的答复，不然的话今天一定有动作。还有包括在接下来的1128选举之前，大家就等着看收费员要怎么样用自己的生命。我们要告诉这个政府，你只顾着选举不顾劳工，我们劳工到现在绝食120个小时，你也不肯出来谈，这就是政府在欺压弱势的人民。